新闻时事报为您播报：被判无罪，周立波持枪涉毒案结案。美东时间6月4日早上9点，周立波涉毒持枪案在纽约拿骚郡地区法院进行了第11次庭审。此次庭审结果为，因周立波承认开车打手机，因此他因交通违章罚款150美元。同时，检方正式对其持枪涉毒案撤案。周立波对此庭审结果表示满意，将不会提出申诉。至此，经过1年又4个月的11次庭审后，周立波在美持枪涉毒案将终结。庭审当天，如往常一样，周立波、胡杰夫妇在开庭前现身，两人携手走进法院，满面轻松，面对镜头还挥手致意。胡杰身着一身红衣，笑容洋溢，手持黑白波点手包，可见是经过一番精心搭配。而周立波则是身穿灰色花纹西服，佩戴红色领带，皮鞋上也有红色元素点缀，夫妻二人笑容可掬，似胜利在望。庭审中，检方表示，针对周立波的4项指控，包括二级非法持有武器罪、子弹上膛、非法持有火器罪、四级非法持有武器罪、非法持有管制物品罪都不成立，其他4项罪名撤诉。当庭只字未提枪和毒品。周立波对结果表示满意，不会提起上诉。庭审结束后，周立波一脸轻松，在媒体的采访中，他还表示事情结束后将回国，还邀请媒体一起合影。其实早在5月24日的第10次庭审中，当地法庭就已经接受了周立波方面的撤案申请，认可律师做出的周立波不懂英语、枪支、毒品、无其 DNA、 警方搜车不合法的撤案动议。当时就有法学专家分析，最终周立波可能被判无罪。周立波被指携枪藏毒，被捕的1年又4个月里，到底发生了什么？11次庭审，每次结果都出人意料，尤其是媒体的报道中，时而说周会判41年，时而又说可能被判2到3年，直至最后的无罪释放，整个案件的进展可谓扑朔迷离，峰回路转。美国华府律师事务所创始人杨美华律师表示，在周立波案件中，其所聘用的律师起到了很大的作用。杨美华律师介绍，在前12个月里，周立波案件一直没有好转，也换了3批律师。2017年12月18日，长岛拿骚大陪审团决定对周立波提起5项刑事起诉，撤案的希望完全破灭的情况下，周立波找到了纽约超级大律师 Stephen Scarry。 杨美华律师表示，在纽约拿骚法庭提起 Stephen Scarry 律师，可谓无人不晓，曾经接手过很多棘手案件，凭借 80% 的胜诉率， Stephen Scarry 已经是一个传奇。2018年1月9日，周立波与 Stephen Scarry 律师一同来到法庭，面对5项罪名， Scarry 律师告诉法庭和媒体，他的当事人最终会被证明是清白的，并说周当时在开车，并不清楚枪和毒品是怎么到车上的。翻译成法律语言就是，检方并没有任何证据证明枪和毒品是周的。至于开车打手机那一项指控，到电话公司调一下账单就能确认周被叫停的那个时间他是否在讲电话。最终经过几番庭审后，周立波被无罪释放。以上是栗子为您播报，谢谢您的收看。